在历史的长河中，总有一些作品能唤起人们对热血与震撼的共鸣。古代边塞诗正是这样一种能带来这般感受的文学瑰宝。今天，让我们一同走进王昌龄的《塞下曲》，领略千年前边塞的雄浑与悲壮。王昌龄堪称大唐诗坛的一颗璀璨明星，被后人称作七绝圣手。他早年家境贫寒，却心怀壮志。在那个文人热衷于投笔从戎、奔赴边塞建功立业的时代，王昌龄也投身其中。开元年间，王昌龄毅然投身军旅，奔赴西北边塞。他的足迹遍布合拢、玉门关一带，在那里，他亲眼目睹了边塞的雄浑壮丽，也深切感受到了战争的残酷无情。这段宝贵的经历成为了他诗歌创作的源泉，他的边塞诗大多都作于此时。在边塞的日子里，王昌龄与将士们同甘共苦，一起经历了无数次的战斗。他看到了战士们在战场上的英勇无畏，也看到了他们在战后的思乡之情。这些亲身经历和深刻感悟都被他融入到了诗歌之中，使得他的边塞诗充满了真实感和感染力。话不多说，先上原诗：饮马渡秋水，水寒风似刀。平沙日未美，暗暗见临洮。昔日长城战，闲言意气高。黄尘足筋骨，白骨乱蓬蒿。读这首诗的时候，我们需要逐句拆解。首句饮马渡秋水，描绘的是将士牵着马在秋水中饮水的画面，充满生活气息。水寒风似刀，秋风凛冽，寒意刺骨，感觉风像刀割一样。短短5个字，边塞的苦寒尽显。再看平沙日未没，暗暗见临洮，广阔的沙漠上，太阳还没落下，昏暗中隐隐约约能看见临洮。这里的平沙就是广袤的沙漠，暗暗形容昏暗的样子。临洮可是古代的军事要地，历史感瞬间拉满。昔日长城战，闲言意气高，意思是曾经在长城发生的战争，大家都说战士们士气高昂。闲言就是都说的意思，从侧面展现出战士们的英勇无畏。最后黄尘足筋骨，白骨乱蓬蒿，黄沙从古到今漫天飞扬，战死士兵的白骨杂乱地散落在蓬蒿之间，足是充满的意思，蓬蒿就是野草。这2句深刻展现了战争的残酷和无情。这句诗一开篇，就把我们带入了一个肃杀的塞外世界。饮马渡秋水，将士们牵着马，在这深秋的河边饮水，准备继续踏上征程。看似平常的场景，却因为下一句水寒风似刀，瞬间变得寒意逼人。这里的水寒可不是一般的冷，那是塞外深秋独有的彻骨之寒，仿佛能冻入骨髓。